5月是我喜欢的季节，有玫瑰，有晚莺，有布谷鸟叫，有泛着初夏的光。穿上生机勃勃的衣服，化上浅浅的妆，在这个刚诞生的夏天，去做喜欢的事，做自由的诗。滑进雪山丛林，像白日梦想家，穿过所有瑰丽的梦境。蝴蝶穿梭在花丛中，我跳跃在田野间。吹着口哨，追着蜻蜓，追累了就停下来，用一瓶加德乐补充能量。科学配比的电解质，给身体注入满满活力。清爽的口感，像凉凉的夏夜。选择喜爱的口味，搭配循环播放的音乐。落日与苍山相伴，晚风与洱海相行。相信我，你的5月好运正在派件。